特别是这一次的台风，就可以看出来，他们几乎是没有任何底线，他们根本不在乎人命，所有的人都是被利用的棋子。佛州的州长 Ron DeSantis 这次做得很好，那最前线那些人，那些救灾小组，那些国民兵做的事情更是可圈可点，就连拜登总统都说这些人做得太好了，太勇敢了。但是问题出在这边，拜登政府正在开除很多这些人，不只是其中这个救灾的这个蛙人而已，他真的是跳到水灾里面救人了，还有很多我们现在在军队里面的军人，只因为他们不打疫苗。 The president recently praised a group of Coast Guard rescue swimmers. One of them reportedly faces termination because he isn't vaccinated. I'm curious, given the threats that we're facing abroad, would the president ever reconsider that vaccination requirement or consider issuing more exemptions? So, as you can imagine, the president has the deepest respect for the U.S. Coast Guard. That is something that you would hear from him directly. And the country, the president and the country are grateful for all of the U.S. Coast Guard heroes that have led the effort to save lives in Florida. We have seen that with our very own eyes these past couple of days. I would refer you specifically to the U.S. Coast Guard on this issue, on this individual questions. It's not something that I would comment from here, but you know, there, of course, have been multiple vaccination requirements, as you know, in place for quite some time. But again, I'm not going to comment here from here on an individual case. Yeah, 我在这里不会讨论这些个案。我是白宫欸，我们总统欸，但是这并不是一个个案哦，对不对？强制疫苗政策是给所有的军人，只是刚好有一个救灾小组的人是拒绝打疫苗其中一个人而已，而且这个人正好就是拜登表扬这次救灾行动里面的其中一个人。但是这个记者问的不是一个个案，而是一个政策的问题，总统是不是还要开除这些人？只要没有打疫苗的，就是要开除吗？总统非常感谢而且尊重这些人啊，但是总统就是还是要开除他们啊，夺走他们的生计啊，有什么办法嘞？啊，他们就是不听话啊，不乖乖打疫苗啊，就算这个疫苗根本没有任何用处 ，OK， 而且还会让女性流产，生出来的小孩还会有问题，小孩的心脏会肿大。啊，但是他们就是不听话嘛，你懂吗 ？OK， 感谢他们，尊重他们是一回事，他们听不听话又是另外一回事了，你懂吗？他们接不接受控制才是最重要的，你懂吗？与其要一个愿意牺牲自己救人的人，我们宁愿要一个什么都不会但是听话的人。不过详情你就去问那个海巡部啦。为什么要问海巡部？这个指令是从高层来的，是从这拜登签的行政命令耶。因为选举到了，他们的集权政策还有激进的政策看起来会很难看，所以他们会刻意的想要看起来很中间很中立，但是他们又不能中立，因为他们不想要放弃他们已经夺取到的权利，所以说绝对不会做出一个比较中立的政策。节目一开始的时候我们已经讲过了，左派的人只是想要听起来很在乎人权，听起来很平等，他们只想要看起来在降低油价，听起来在解决治安问题，但是他们其实根本不想要解决任何问题，他们想要的是所有的权利，他们想要看起来像女人但是他们不是女人，他们想要听起来很中立 很理性，但是其实一点都不中立而且也不理性，就像一个胖子在那边喝低糖的可乐一样，他们想要看起来在减肥但其实根本就没有在减肥，这一切只是为了要骗人而已，让人自愿的放弃他们的权利，让人变得更软弱，变得更弱小，更无知，这个就是世界上的王想做的事情。节目上一开始提到政治的观点，每一个人对于政治都有不同的观点，同婚看起来无伤大雅，变性好像只是在伤害自己，好像跟其他人没关系嘛，对不对？性教育好像只是在教导小孩更了解自己的身体啊，更了解自己身体的需求啊，这些观点都是被创造出来的，以自由、平等、民主这个样子的东西，听起来很好听的东西创造出来的假象。但是我们知道，这个世界只有一个观点是真的，
真的为我们好，真的实在，真的实用，真的信实的。我们人常常不知道我们自己要什么，还有什么对我们自己好，我们非常的容易被骗。仇敌很聪明，他们就是要来偷窃、杀害、毁坏的。掌权者会假装他们是非常好的人，光明使者，不只是执政者，每一个人要骗你的时候，都会让自己看起来跟天使一样的存在。只有一本书，我们的圣经，是在告诉我们，我们自己不够好，我们的领导者是要来奴役我们的。这就是为什么 AI News 要不断的强调，我们的观点要从圣经来。我们不但用圣经来检视这些政治人物，也要来随时检视我们自己。因为历史告诉我们，我们人只要有了权力，就一定会腐败。这也是为什么我们会说，人活得越舒适，就会变得越不冷不热。我们的政治观点不只是影响我们自己而已，还会影响到我们怎么投票，我们怎么管理我们的家庭，我们怎么面对我们的邻舍。政治不只是国家怎么治理而已，政治其实就是我们跟其他人，甚至理念不同的人，要如何在同一个地方和平共处。而我们要了解我们怎么看眼前这些政治人物，最好的方法就是熟读我们的圣经，然后用神的角度来去看这些人，用圣经的角度来看世界。感谢大家收看，我是 Ethan， 更多美国情报请持续关注 AI News。